家里的肉多的实在吃不下了，做个大冰箱好保存，还能防止小动物偷吃。进来干啥？还有肉呢。正好，能把肉放进去。放不下，还得做个大的。懒得做饭了，简单吃点得了。我的朋友给我送了个游戏机，他看我在牧区太无聊了。先吃口瘦的，再来块肥的。吃点肉午休一会儿，下午干活去。